我下班回来之后，对象已经把菜都准备好了啊，扁豆炒肉、清炒娃娃菜，再炒个西兰花，讲究的就是一个速度。哎呦！简简单单做3个菜。扁豆炒肉，好吃。第一次做。是的。我怎么没做呢？不要夸我，我会骄傲的。现在天气也凉了，越来越舒服了。现在每天回到家就是有点黑了。超市里不是喷好了吗？洗衣机你喷好。超市那么白那个皮肤。 3个菜，光盘行动。看会电视，完了，刚看就被进球了，中国队，什么鬼？快速传导球，好不好？别拖拖拉拉的，意识，咔咔咔咔不停球，传呗就。